新冠肺炎疫情发生以来，有效药物的生产研发一直广受关注。抗病毒药物生产情况如何？3月13日，中新社记者来到北京大兴，探访了2家生产相关抗疫药物的医药企业。从国家卫健委发布第一版新冠肺炎诊疗方案开始，阿法干扰素一直被列为抗病毒治疗药物，其中重组人干扰素阿法 1B 具有中国自主知识产权，并在17年前 SARS 疫情中就有过应用。原来的话呢，我们的主要的适应症是乙型肝炎，啊，这对一些对肝炎性的病毒性疾病，啊，然后呢，在 SARS 的时候呢，因为突然一个新的这个冠状病毒来了嘛，当时侯先生讲的就是开发新药来不及了，已有的抗病毒药中筛，看哪个对这有效。当时呢，我们这个阿尔法 1B 干扰素呢筛完了以后呢，哈，哎，对 SARS 啊，当时的话呢有比较好的疗效。一个呢是它通过激活这个抗病毒蛋白抑制病毒；第二个的话呢是它能够激发那个细胞免疫，然后通过啊那个细胞免疫的话清除病毒。程永庆说，此次新冠肺炎疫情发生后，结合17年前相关经验，阿法干扰素很快被列入诊疗方案。根据此次疫情的情况，企业一方面加大了生产力度，将产能翻倍至日产12万只，另一方面也针对新型冠状病毒启动了新的研究项目。一个呢是对于高危人群医护啊人员的高危人群的保护作用啊，这块呢就我们做了一个干扰素的预防性的啊这种真实性的研究。第二的话呢，我们也做了一个干扰素针对于冠状病毒患者治疗的多中心的临床研究啊，目前两个项目呢正在推进之中。此次疫情中，中药也发挥了重要的作用。莲花清瘟在诊疗方案中被列为推荐药物，在该药物的生产企业中，记者看到制粒、整粒、颗粒包装、装盒，生产线上的工人忙碌地工作着。该企业总经理张志广告诉记者，莲花清瘟产能较疫情前增加了1倍以上，目前日产约132万袋。在全中国范围内累计供给了7000万人次。在近期，随着全球疫情的发展，莲花清瘟也被送到了世界各地。到目前呢，我们也是通过红会等各方面的组织吧，给这个伊拉克、意大利，也捐了将近300万的这个药品。程永庆也表示，中国生产的干扰素也被纳入了援外目录，将来也可能被送往世界各地，让世界人民用上中国药。